区的。啊，我跟你讲，我讲啊，我讲真的那个都江再走回来，哎，妈，我还要。哎，这给你呢，这给你个红旗。阿公吃什么我也要。玄幻跟玄真去那里坐着休息一下。那他们能喝吗？那个不行，哎，那个你不能喝啦。哎，你讲了啊？能量饮料，他小孩子不能喝啦。稍微一点点吗？还有，你说还有咖啡因啊？对对对，要电解水的还好。哎，这可以。